这会儿我这个搬那个不平露面，你给我收拾吧。那露面，它这不平啊。看看有没有。可不呗，这真不少露面。不平。哦，这缝还真不小嘞，不少露面。行，没问题，这好修。麻烦你了。啊，行，放这里吧。
放哪一块放？这边。
เ
耶把我大的什么？耶，把我扛着去那里开吧。开始，我去，开始。看见。上去吧，上去吧，上去吧，你上去。他名字很可爱，而且他还不仅有一个妹妹来了，别再打架，再打架。不服了。
我做是得点点啥？好了，哦。